OK， 然后看到这个桌子的画面呢，应该知道今天呢带来的又是一个球鞋开箱视频，是2双椰子的开箱。然后第一双 Yeezy 350，然后是灰蓝的配色。然后这双鞋呢是阿迪达斯的官方发售，所以这双鞋呢没有在其他的经销商发售。然后另一双则是之前很多人觉得会有一点奇怪，但是后期呢这个价格起飞的非常高，也就是这双 Yeezy Slide， 就是这双拖鞋。然后拿到的这双呢是首发的配色 Bone 古白。然后呢，这个月随着2双新的配色一起发售补货，拿到了这双鞋。然后呢，我们先看这双350灰蓝的这双，然后拿到的呢是一双39/3的一双鞋，大概是一双女码的鞋。OK， 现在我们呢打开来看一下这双鞋。然后这双鞋呢是我在阿迪达斯 APP 官方抢到的，但是呢不得不说，现在的椰子的入手难度比以前呢是大大减少的。同样，这双鞋目前的市场价格溢价不高，喜欢的话呢可以提早入手，因为反观一下之前的其他配色的350，一段时间过后多多少少会有一些涨幅。然后这双鞋呢最大的不同与之前的350相比，它就是它的鞋带的部分，而这边呢是连接起来的，所以说不像之前的传统的鞋带需要打一个结系在一起，而这边可以移动看一下，而这边呢就是直接把它连接缝在了一起，所以说我这个胶扣呢只是说遮挡一下这个连接的部分，所以这双鞋这个鞋带的话，应该是如果想换这边附送的普通鞋带的话，我猜应该是要把这个鞋带剪掉才可以去更换这个鞋带，所以这一点是与之前的350最大的一个不同的地方。其实呢，这样的设计，想想我们之前穿椰子，很少有人把鞋带会系得死死的。其实本身呢，它这双鞋就是一个袜子鞋的设计，所以说是很包裹这个脚的。所以说这个鞋带其实大部分程度只是起到一个美观装饰的一个作用。然后整个鞋身的话是有淡蓝的配色，然后这边有一个半透的这个漆条形成反差，而这个配色的话呢，也是比较适合夏天来做一些搭配和穿着。然后这边缝线的部分也是和 Zion 一样，采用的全新的一个走线的设计。然后整个花纹基本上是由一些颜色这些不同的纹理的一个拼接，整个这样拼接的一个感觉。然后总体来说，我觉得拿到这双鞋的话，要比看到网上的一些实拍图片感觉要好。其实所有的椰子基本上都是这样，实物永远会比图片看起来要好看一些。其实现在的椰子每个月几乎都会出一些新款，然后这个配色的话呢，我觉得是比较好看的，也是比较适合夏天穿着。OK， 然后这个呢就是今天的第一双椰子350的这个开箱。OK， 然后接下来呢开箱这双椰子 Slide 拖鞋。OK， 然后这个鞋盒的部分呢和350的颜色、材料还有这个抽拉的方式都是一样的，只是这边印着 Slide。然后这双鞋的话拿到的是一双43码 US9。然后现在我们打开看一下这双鞋。这双鞋其实拿到手上的这个感觉其实还挺可爱的，就是感觉它笨笨的，其实还挺可爱的。刚刚提到这个鞋的尺码，这双鞋是43。有一点是要说明的话，就是说这双鞋和Yeezy350一样，同样是偏小。如果想入手的话呢，建议是至少要选择大1码或者甚至是大到2码才比较合适。然后这双鞋的材质的话，就是完全 EVA 橡胶的一个材质，看起来基本上就是可以看到是一体成型，完全没有胶水粘连的部分。然后鞋底这边的话有一个阿迪达斯的 logo， 然后鞋身的内侧，也就是这边会印着一个椰子，然后写着Made in China 中国制造，然后一个它的鞋码 US9。然后呢，鞋底这边的话是有一个这种类似锯齿一样的这个设计，其实也就是这个鞋最大的一个特点。然后呢，其实也会有一点增高的一个效果。其实这双鞋呢，也是有很多博主呢上身拍照，导致这个鞋的价格疯狂上涨。这双鞋的发售价是55欧元，大概400多人民币。然后这双鞋已经涨到了目前200欧元，也大概就是1600人民币的样子。所以说呢，这样的一个价格买这样的一双
拖鞋的话呢，可能不同的人呢就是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了。但不管怎么说呢，这双鞋现在来讲，其实看到那些博主的搭配，其实也是非常好看的一双拖鞋。虽然说它有些简单，或者说现在的价格，比预期要高的很多，已经溢价非常高，但是也是一个非常有创意的一双鞋，非常大胆的一个设计。OK， 然后今天呢就是这2双鞋的开箱视频。那么以后呢，如果买到一些我比较喜欢的鞋款，会持续带来这样的分享视频。